吃了5剂中药之后，这个孩子的咳嗽已经好了很多，已经基本上不出汗了，然后也不流鼻涕，不打喷嚏了。也能跟你的小伙伴一起来。已经好了。已经好了。他最近晚上睡觉有点咳，晚上睡觉没出汗。没出汗了。白天晚上好，还好，也差不多也还是那样的。鼻涕呢？现在？没什么鼻涕，但是偶尔还是会打喷嚏。小孩子反反复复咳嗽已经有几个月了，然后在医院做了几个月的雾化，咳嗽没有断根，以早上和晚上咳嗽为主，出汗比较多。但是那个饭量真的是蹭蹭涨，不知道是因为喝了中药，脾胃调了那个还是什么的，最近的饭量真的很大，没那么厚了。但是昨天下午看着比这个状况还要好。其实这个小朋友就是个虚寒体质，因为咳嗽时间太久了，伤了肺气，然后时间拖得很久，又有热气在里内，所以是个寒热错杂加体虚咳嗽，治疗起来比较复杂一点点。其实中医只要精准辨证，对症用药的话，效果是很快的。接下来我给这个小朋友会调理脾胃，因为咳嗽时间太久，耗散了脾肺的气，把脾肺气补起来之后，小孩的体质才能慢慢恢复过来，这个咳嗽才能断根。